你心爱姑娘啊，今日要甲人成什么呢？你唔那无生气，个人无要无紧在遐练功。我爱是你的心，我一世人，干那要用我甲你做伙？今麦讲遐尼济，嘛无法度弥补。我应该发生的代志嘛已经发生啊。我无希望，你会当原谅我。那已经输好命运。大爷，我想有一个人上界有可能，也是讲关帝宴。哎，嘉文啊，哎，动！啊，你对我鬼神鬼凶啦！为什么你要伤害秀芬？是你破坏我的幸福，拢是你害的。你真是够可恶呢！明明是唔着在心啊，佫敢甲我甲我拍架呢？啊，你个数啊！分分合合也不是头一届啊呢，恁两个人感情这么深，无法你干那就欠你个啦。你千万唔当逼我，逼我入去啊！关飞燕出来有听无？金老板，你即马赶紧叫关飞燕出来，都什么代志拢无啊？明仔载你起床了后，啊，你个婚礼完成之前，你拢免去新房困哦。阿公，你结束之前，嘛免搁再甲家人见面哦。啊！不过这个愿望，早就伫咧我和陈嘉文糟蹋的迄家，就毁掉啊！你怕什么去逃？你可不可以离开我先？我无看到嘉明啥个人呢？嘉明，我无看到伊啊，是安怎是？奇怪。我的心事你嘛知，不愿看你搁再受伤害，做阵行向美丽的将来。你是我一生的爱，我会伴你到未来。画出生命的光彩。你是我一生的爱，我会伴你到未来。有你用心的对待，深深感谢在心内。若有晴天的在，我会陪你到。真爱，画出生命的光彩。